亲爱的朋友，感谢茫茫人海中相知相遇，我要送你一声轻轻的问候，让他把健康和快乐都送给你。无论我们的距离有多远，你都是我最牵挂的人。用真诚洒满空间，用文字传递祝福，心声留在你的家园，让我们在虚拟世界友情的路上携手同行。祝愿朋友你天天都有好心情，几句心里话发自心底，几组美丽图，只愿送你，送给我老朋友老同学，愿你们今后的生活幸福安康。有时我忙，有时我累，但不管怎样，我还是会一直想你。岁月虽无情，好朋友有意，我的心里话只想送给你。如果你觉得有道理，就送给自己的朋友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